来愈晚这个选举日，造势场合就愈多。提醒咱的乡亲，若有去参加这个选举场，要注意前例哦。台中的检警就掠到一团窃盗的集团，因假做是候选人的支持者，参南里的造势场合内底，趁着民众双手举悬悬的翕相，也则是会机啊咧画动算的时阵，三个人一组，一个头摕皮包啊，一个看头看尾，另外一个人接应，这一天哦，就好挣到5万块。民众在前向候选人画下，但这位戴帽啊穿白衫的老先生，伊的正手无安分，利用别人手举悬翕相摇国旗的时阵，伸手偷摕物件，伫手了后，才搁甲放入去裤的落底啊，动作真紧，现场拢无人发现，有窃盗集团埋伏伫身边。他们是以3人为一组一个人来做下手，那另外一位在旁边把风，那另外一位呢，第3位来做接应。检警抓到5个嫌犯，其中3个是惯窃，因造成窃盗集团伫选举期间假做支持者，混入人罪选举场，3人一组下手行窃，一天内得手超过5万。他们的年纪呢，大约是将近70岁那最高龄的达到80几岁88岁。检察官提醒，刷来也有袂少选举造势，参加的民众一定要保持戒心，尤其是手举悬翕相的时阵，包包上好摆伫前面，钱包啊、甲手机啊放伫较深的所在，这只句爱家拖起来，才当避免成做窃盗集团下手的目标。